为特斯拉车主，可能很多车友还不知道，特斯拉有一个专门的潜水艇模式。潜水艇模式的开启方式就是点击这按钮，点击玩具箱，向上滑，滑动到潜水艇，点击这个按钮。来，咱们再看一看，点击悬架就已经变成了潜水艇模式。哎呦，特斯拉啊！哎呦，你干嘛没？Nice.